着，是好像在质疑你这个事情那个事情一样。就是自从我可能网上说了一些，就是刚才我跟我们专家也讲啊，西游记的整个别说版权了，它不但属于中国，属于世界，张氏猴戏很小一部分啊，我演孙悟空也只是代表我本人的一种风格，我怎么会去说我是正宗，我是唯一，是个人会这么讲呢？不可能。那么现在我们一些媒体出现什么呢？当然不是主流媒体没有，哎，尤其是一些网络，一个你们叫标题党，还有一个叫什么喷子，或者叫键盘侠，我就没明白，我是很痛心在哪里。他们应该年轻人积极进去做好自己，你哪有时间一直怼着我呀、啊？我说句什么你顶住，我说句什么你要好像去质疑一样的，没有意义啊，对吧？你所以，我从内心来讲的话，尽管不是大部分，可能你们有的觉得很奇怪，就没有听说人了。有两个网站，不用我说，我们记者肯定知道，据说还挺有名。什么有背景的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太管这个事情。但是我们跟他交涉以后，他就认为我这个没有这个事，他说那我们只提供平台，我们不管有没有这个事，我们也知道老师可能没有，但是你可以来写啊，你可以来辩论啊，他就是希望我去说。无中生有，胡编乱造，污蔑啊，造谣，你怎么去说？所有的活动，所有的事，我们都是根据国家的要求去做。但是现在我们要经常上网，我是不太上，我是手机微博发一发，什么电视看，你们都可以知道，对我个人的侮辱啊，对个人的污蔑，当然没有行主流媒体一个没，因为人民网、新浪网啊，什么新浪网这个都没，一直到昨天啊，新浪因为我们反映了几次呢，给我一个那个好像留了一个文字啊，我很感动，大概意思是什么？他要有程序啊，他就是假话编造的，我们也不能马上把它删掉，还不能告诉我他是谁，网民给我找，不是我去找。完、啊、最后呢，好像现在是这样，就如果这个人是在污蔑你或者侮辱你，你可以把他拉黑他的事。完了拉黑以后三天他就不能去说了，他关弄一个别的号还在那儿，这没有，就编造什么程度啊？我就举一个例子，我本身因为参加国内国际活动多。飞机国航，我愿意做国航多一些，东航也做，别人自己也做，我说我不怕，哪个航空公司都一样，但是国航多一点，比我有金卡，那么金卡是有的方面很正常嘛，这个，而且你们都不知道为什么，经常看到了我的一些那个机场啊火车站拍的照片，都是戴着口罩，我这你看都是呕的，都已经气肺子了，今天是我就是可以长时间跟大家这么见面，到哪里都跟特务一样，不能这么戴着口罩。还得戴一个大墨镜，这个大墨镜我看不见东西，我现在眼睛弄坏了，我只能是这么拿下来看，不是说大家要害我，没有办法，大家这种热情，或者说有时候你影响大家，你飞机上一认出来你很麻烦了，我躲都来得及，你现在还会说我那有一篇文章说我拿那金卡咣咣咣推人，完了不要我往飞机上上，你们找我是金卡，你这种东西就是说怎么去管理，怎么去说，你我都这个岁数了，我都这一卡都过不去，我就别扭。我跟你不认识啊，无冤无仇，咱们过去讲这种话。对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去？其实我说的不是我一个人的事，整个媒体就是很多。那么我就不明白，现在好像那个上海啊，有一个什么网友出来，名字我知道，我也不说了啊。组织了一批的，你们叫水军什么的，完了哄我，因为这我有的用网回去不太好了。哎，我们这边用那个网。可能最近我媒体新闻比较多，他就因为骂我他点击会高，说我好点击会很低，那么我也了解到个别网站确实是这样，他们有资料给我看，他们要到一定的点击才可以去上市，才可以去什么，你这样的话，你中国是一个法治国家，因为我们希望在小范围啊，把这个事情就怎么给他按照法律的程序去给他去解决好，不要闹到社会上去，我要去比如说网络办去说啊或者找某部门领导去反映，好像很小一个事情，没有什么意义，但是确实困惑让我觉得非常不舒服。说到西游记，你会想到吴承恩呢还是六小龄童呢？有人说呀，自从看完挂满六小龄童照片的吴承恩故居后，人生就迷惑了，
六小龄童张金来老师虽然有名，但也只是西游记里头孙悟空的扮演者之一啊，为何给人的感觉像是霸占了吴承恩故居一样呢？那就在这几天，关于张金来老师的不利传闻呢，还在接连不断的传出来啊，有一种墙倒众人推的这个感觉啊，在网上蔓延，西霸传闻甚嚣尘上。就在位于江苏的吴承恩故居被网友吐槽被六小龄童霸占之后，还有人爆出了关于张金来老师的更多黑料，甚至直指他的人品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六小龄童。4月15日，我的恩师，也是我人生和艺术道路上的老师杨杰导演因病去世，深感悲痛。没有杨杰导演的央视版电视剧《西游记》，却没有我六小龄童的今天。今年下半年，中外合拍的电影《西游记》即将正式开机。上一句还在缅怀导演，下一句却为自己的电影做起了宣传，难免让人感觉动机不纯。有人说这种操作败人品，而这也不是张老师第一次。永远的沙和尚，这是对严怀礼兄的忌日最棒之纪念。某某 3D 电影剧项目启动发布会还有3天，给沙师弟的悼词如此，在其他艺术家去世的悼词上，张老师似乎更不讲究，语句竟然都是统一的，某某某的去世是某某某的巨大损失，愿某某某一路走好。烦死了。十几年以前啊，我们居然可以看到孙悟空和白骨精都谈起恋爱了。啊，孙悟空叫白骨精叫晶晶，白骨精叫孙悟空叫空空。500年前是恋人，人要不分是非颠倒。张老师虽未指名道姓，但谁都知道他说的是谁。至尊宝。周星驰版的孙悟空同样是80、90后观众心中的经典，不过似乎不受张老师的待见。据说他不止一次的对恶搞版的孙悟空进行嘲讽，甚至还爆了粗口。孙悟空到底该怎么演？吴承恩在小说里可不说，但为了守护正统孙悟空的形象，某出版社出版的《西游记》封面上竟印上了张金来老师的头像。这书到底是谁写的？如果吴承恩在世，不知会怎么想。而另一方面，张老师又用孙悟空的形象四处走穴和承接商业广告。筋斗云108000里，演绎美猴王50载，我在与你不见不散。我是六小龄童，72变现身后，百道武艺样样，在这里感受不一样。俺老孙等着你。烦死了。张老师曾直言自己拍戏没有替身，但是猴王出世是替身拍的，策马奔腾是替身拍的，猴王渡海也是替身拍的。别问我怎么知道，这位扮演替身的渔民至今还留着剧照呢。如果没用替身，这张照片又怎么解释呢？张老师最著名的照片被真猴敬礼，也被人指出造了假，因为这只训练有素的猴子据说看到谁都会敬礼。再仔细看，猴子脚下的锁链也被劈掉了。张金来老师最被人诟病的，还包括他们师徒四人与杨洁导演产生矛盾的那段历史。《西游记》是我心中永远的一个结吧，一个痛。10年我没看过他，10年，我看见他我就扭台。当年电视剧《西游记》大火之后，师徒四人被多地邀请参加商业演出，但导演杨洁为了拍摄拒绝了，这是引起两方矛盾的导火索。后来师徒四人还背着导演偷偷去了新加坡，师徒四人赚得盆满钵满，剧组人员却啃着方便面等着他们回来开机。杨洁对此十分不快，这事也曾让蒋大为很是愤怒。他跟我说了一下情况，说师徒四人去杨导不去，我说为什么杨导不去，他说因为他们之间好像有一个矛盾，他们不想让杨导去。我师徒四人这么做是不应该，但是我说你们不能这么不义气，没有杨洁导演哪有你们师徒四个人进去。这段恩怨是在多年之后才得到化解，但如今在这个墙倒众人推的时候，六小龄童张金来的诸多往事又被网友一一扒出，西霸的名号也如紧箍咒一般紧紧缠着他。过去叫1000个心目中，观众心目中有1000个哈姆雷特，我当时自己努力的方向就是希望以后1000个观众心目中只有一个美猴王，别的我不敢说。在中华大地上，大家一说孙悟空，可能第一个更多的想到的是我。
针对西坝传闻，张金来只在微博转载了文章，猴戏不姓张，希望百花齐放。在他参加鲁豫的节目录制中，也对西坝做了回应。所以我觉得很不理解，很委屈，那么你完全是对我的这个人格的一种曲解，不应该是这样。哪些话特让您委屈？比如说我心目中别的都不是孙悟空，只有我是孙悟空代言人，我说过这话吗？张金来谈到这个话题语速非常快，他显得十分激动。在他看来，孙悟空与妖精谈恋爱就是对西游记的亵渎，也是他不能接受的底线。猴戏艺术可以百花齐放，但是西游文化无论你怎么变，它的精髓和它的魂不能变。你西游记，你这样一部几千年来的一个我们中华民族值得骄傲的神话巨著，你变成一部爱情小说行吗？孙悟空跟女妖精就谈情说爱，你在凄美有意义吗？你看那时候我记得李连杰先生演了一个跟成龙先生一个电影，里头他演孙悟空，我觉得挺有意思挺好玩的，是吧？完了他就来采访我记者，说你谈一谈李连杰先生孙悟空的印象，我说挺好的。除此之外，张金来并未做出其他任何回应。《西游记》是一部重播4000多遍、全世界都没法超越的影视作品。诚然，没有张金来老师的奉献，也很难成就这么高价值的艺术作品。经典确实值得回味，但经典也经不起过度消费。就像有人说，想毁掉一首歌，就把它做成起床铃声，这其中的道理也是相同的。作为都看过《西游记》、都敬仰过美猴王的观众之一，我们希望张金来老师能走出过去的桎梏，再次成为全新的美猴王。